好，接下来呢，我们来一个括号总结，把我们正则里面的大括号呀、中括号呀、小括号它们分别的使用，我们再来练习一下。那比如说，按照我们学的顺序啊，咱们先选了一个中括号。那中括号表示的是不是一个字符的集合呀？只要你匹配我们这个中括号之内的任意字符就可以。那比如说我这么写啊 ，yarreg 等于，我们这一个表达式，在表达式里面呢，同样道理，我们先写上一个开始符，就是尖括号，再写一个结尾符。OK， 那在这里面我们写一个中括号 ABC， 这代表什么意思？中括号是不是只要匹配我们中括号里面的任意一个字符都可以啊？简单理解，是不是就多选一啊？那如果此时你这么写的话，那表示的是A 也可以 ，B 也可以 ，C 也可以，相当于是不是或的关系啊 ？A 或者是 B 或者是 C， 只要包含这其中的任意一个字符都可以。好，这是我们中括号它的一个使用方法。那紧跟着我们是不是学了一个大括号呀？注意啊，大括号呢是一个量词符，它表示你到底可以前面这个模式呢重复多少次。好，那比如说我再这么写啊。那么 yarreg， 然后呢等于这么一种模式啊，还是以尖括号开头，以它结尾。然后呢，我这写一个 a， 然后呢再跟上一个花括号，那么写一个3。那它的意思呢，只有 a 重复了3次，是不是才满足我们的匹配需要呀？所以说那在这里面只有3个 a 才是返回条件正确的。那在这里面我如果这么写，同学们认真看，它发生什么情况啊 ？ABC， 那我没有加中括号，那我问你 ，ABC 后面再跟了一个大括号3，这表示什么意思呀？那是把 ABC 重复3次呢，还是把 C 重复3次呢？这个以前我们是不是没有注意到？在这里呢，我可以告诉你啊，如果你这么写，那在这里面它只是让我们的 C 重复3次。那你这么写的话，是不是只有我们这样的才返回为 true 啊？那就是 ABC， 然后呢1、2 ，OK， 看到了吗？让我这个 C 重复3次，前面的 AB 呢是不需要重复的，所以只有你这么写的时候，它返回的结果才是 true， 其余的全部为 false 了啊。来，我给你验证一下。那么我们 log 打印一下 reg 的 tst， 来，我们一个小括号写上一个 ABC， 好，那么我们再 Ctrl 加 C Ctrl 加 V 啊 ABC ABC， 好，看看是不是这个，然后呢我们再写一个 ABC， 然后呢再来一个 CC， 好了，看一下，那最后的结果呢是 true 还是 false 啊？那刚才我们分析过了，其实呢它的本意是让 C 重复3次，按道理最后一个为 true， 其余的全部为 false 才对的。来，右键选择里面的打开，好，仔细看哟。F12键走起，你看是不是 false false true？ 那也就是说呀，如果在一个花括号的前面跟了一个字符串，没有加中括号的，那它只是让它最前面的一个字符重复3次而已。所以说我给你写出来了，只是让 C 重复3次，所以这个花括号你要注意。那有的同学说了，老师，我就想让 ABC 重复3次，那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呀，就用到我们的小括号了。那咱们说了，小括号是不是只要你包括起来，是不是优先先计算小括号内的？它表示是一个优先级，所以你就可以这么写了啊 ，Ctrl 加 C， 复制一份 ，Ctrl 加 V， 让我这个 ABC 呢给它包一个小括号，表示优先级，也说把它们连到一起。那你在后面再跟上一个大括号3，那就表示的是把 ABC 重复3次了啊。那么它是让我们这一个 ABC 重复3次。那么按照我们刚才的分析啊，那么我们再把上面这个呢复制一份，同学到这里看一看啊。那么现在它输出的结果哪一个是正确的？现在呢是应该是把 ABC 重复3次，所以第2个是正确的，其余的还是为 false 的啊。好，来保存一下，我们再来刷新一遍，看效果，走着，看到了吗？中间这个为 true， 其余的全部为 false。所以如果你加了我们这小括号表示优先级，它的权重是最高的，先把它拿过来。然后呢，再碰到一个花括号3，那也就是说，让我们这个前面这个呢重复3次。那你如果不加小括号，它只是让前面这一个字符重复3次，所以这个呢你要注意。好了，那在这里面我是不是给你总结出来了我们这个大括号、中括号和小括号它们分别的作用？大括号呢只是一个量词，它表示可以重复多少次。但是呢，你如果不加小括号、不加中括号呀，它只是把大括号最前面的这一个字符呢重复若干次。那中括号呢，它就是多选一了，匹配任意一个字符都可以。那小括号呢，表示的是优先级。当然了，你就会发现刚才我们在打印的时候，一直是通过不同的 log 来打印，可能会很麻烦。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借助于我们这个在线测试我们这个正则表达式的工具来测试一下，看看你写的表达式是不是正确的。那比如说，我们来先验证第一个啊。
那么我们刚才呢讲了一个中国号，那中国号呢是匹配的是只要符合中国号里面的任何一个字符都可以。所以你看我这么做啊，我在这里面输入一个 ABC 3个字符，在这里面写上我们的表达式。注意啊，在这个表达式里面你就不需要写反斜杠了，因为它代表的就是一个表达式。那你只需要直接写一个开头啊，写上一个建国号开头，那表示从这儿开始，那么一个到了辅结尾，表示这儿结尾就行了。然后在这里面，你如果输入的是一个 ABC， 那你想想，它就相当于我们写的是不是写了一个这个东西啊？只不过呢，两个反斜杠我们不需要写而已。那现在你看看它匹配我们的规范要求吗？是不是匹配的呀？所以能拿到，所以我点测试匹配，走着可以拿到一个 ABC。那如果我此时呢，在这里面写了一个中国号，那咱们前面说了，中国号是多选一，那你只有输入一个字符串的时候，才返回一个正确的结果。那现在我输入 ABC， 你点我测试匹配，走着，是不是就没有匹配到啊？因为它只能拿到一个。那只要是你写一个 A 也行 ，B 也行 ，C 也行，也可以。你看我输入一个 A 能拿到吗？走着，是不是匹配到了？我写一个 B 呢 ？OK， 走着也匹配到了。但是我写一个 D 呢？你看走着是不是匹配不到了？因为要求中国号里面是 A、B、C 其中的任何一个就可以了。那如果同样道理，我写一个 AA， 点测试结果，走着是不是也拿不到呀？它只允许出现一个。好了，这是中国号。那大国号呢？刚才我们说过了，是不是重复的次数呀？如果你只写一个 A， 好，我写一个大国号，然后写上一个2，那它的意思就是说重复2次。那这样你输入2个 A， 它输出结果才是正确的。你看我输入一个 A， 走着是不是匹配不到呀？我写2个 A， 走着是不是匹配到了2个 A？ 那我写3个 A 呢？走着又匹配不到了，因为它规定只有2个才可以。那同样道理啊，如果我写了一个 ABC， 那么现在我写了一个花括号2，告诉我现在这是匹配什么样子的？现在是不是必须让我的 C 重复2次啊？也就是说你只有输入了 ABCC， 那这样它返回结果为 true， 能给你找到啊。你看我输入一个 ABC， 走着匹配不到 ABCC， 走着是不是能拿到了 ABCCC 呢？又拿不到了。所以说通过这个呢，我们可以直接看看能不能拿到，就不用再写代码 log 打印了啊。好了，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最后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小括号。那小括号呢，你在前面给它来一个包裹也可以。那现在呢，就是让我的 ABC 重复2次，你只有输入了 ABC， 那结果才是能匹配到的。那除了这个之外，任何一个都得不到。走着是不是又没有了？所以你可以通过我们的正则表达式这个在线验证工具呢，可以验证我们写的这个到底有没有匹配到我们想要的内容。当然了，我给你的在线这个工具不仅仅是只有验证我们的正则表达式的啊，给我看一看，它里面还有很多其他的工具，比如说怎么去压缩 HTML 呀，怎么去压缩 JS 啊，它都会给我们详细的说明。继续往下走啊，在我们这儿有一个是不是一个正则表达式的在线测试呀？点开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页面了。当然，除了这个工具之外，大家感兴趣的同学可以看看下面还有一些其他的工具，可以自己去课下看一看。好了，那在这里面我整体呢给同学们讲了2个大地方。第一个呢就是我们括号的一个总结，大括号呢是一个量词，可以重复多少次。中国号呢表示的是多选一，只要匹配这个中国号里面的任意一个字符就可以了，记住是选一哦。然后再来一个小括号呢，表示是优先级，如果遇到小括号的，先把小括号的看成一个整体，然后呢再参与我们的运算。好了，那这是我们的大括号、中括号还有小括号。最后呢，我又再给你讲了我们一个小工具，可以在线测试我们的正则表达式，来看一看到底符不符合我们需要的这些字符。好了，这是我给你讲的这2个地方。